有人问我解何宗，报道摩诃般若利，或是或非人不是。逆行顺行天莫测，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立中指，明明佛赤朝夕事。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主，6代传一天下闻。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，妄本空，有无俱浅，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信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尘。能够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忘性不真。解末法20事，众生福薄难调制，去甚远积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往岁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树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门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辰师子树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重水后，3岁便能大象吼。若是野干伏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远遁教莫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真。不是三生成人卧，修行恐落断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因生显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诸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呵责，殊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种信邪，错知戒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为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傻白，空拳纸上生死解。直指为月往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数在。积逢往善不能贪，并欲依王真得忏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中坏。有失犯众，勿无生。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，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恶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腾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改辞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骨碎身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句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欧，一切圣贤如电浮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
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降价真容慢进图，谁见螳螂能拒撤？大象不游于兔迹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晚见放汤汤，未了如今为君绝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岭山地，拈花印证草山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讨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贵乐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腿欲现，周原显化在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不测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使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吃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面生。老母降下真天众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听。三官大帝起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顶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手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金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钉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驾，保佑弥勒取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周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道下真眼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光亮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取入境，念起真言归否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时叩。一叩再叩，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爱详诵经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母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母张志荣。姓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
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各位今天。